没事没事，我想拍个黄腔。今天只刷只吃。哎呀，我就想拍个黄了。我就想拍个黄的。没事没事，我还想看看礼服，有红色的吗？你还要我怎样？要性感一点。一丢丢，一丢丢哦。Come on over, cut some shapes, get right up in my space and shake it, just shake it. 文叔文叔，我想拍两张欧美复古黑白海报的感觉。我想要羽毛，我还会跳舞。文叔文叔，你是不是欠我一张身份证？我要瘦，炸，酷。帅，头发不要脸，好，你看。文叔，我们两个相片上总归功能，晓得不嘛？总是他。上一课嘛，上一课嘛，真要好吃。我教这个，我教这个。我要鬼草，还要高冷。文叔文叔，我想拍一套男士西装的照片，要跟别人不一样一点，要酷一点，能不能拍？我不吃，谢谢。你还是一个。南叔，我想拍一个大笑的照片，不知道笑起来好不好看。文叔文叔，你知道天使吗？我觉得他不一定要很唯美。文叔文叔，我想拍套婚纱照，可是我没对象。Hello， 我不要头纱，我嫩一点那种。文叔文叔，我想要拍组时尚，俏皮一点的照片。我想要酷一点，短发可以吗？痛吗？痛。想哭吗？想。